有木友咨询这个，就是这个坐腿前呢结构，我大体给介绍一下。这个现在呀是835高，因为我用的时候啊，如果我要是用在这上去推抱子的时候，我就给它降下来，就把底下的气囊拿走。如果我要是做这个手工制作方面的哈，我就给它升起来，在935这么高，在这就加100，在这高度加100。好，这个高度现在说到这个结构是这样，这个孔啊是插这个螺杆的，螺杆这个腿的背面有这么大6方的螺母，有2个焊到一起，加上一个法兰盘给拧到这个腿这个钳上，它通过这个它一拧啊，就把这个钳子这个板给它带过去了啊。现在是啥样呢？这个是看看啊，这不是都有孔吗？这是我自己焊的哈，是这样放到这里头的，这是。就是这个结构是这样，是这面冲这再看这个不是有一个钢棍儿，也就是轴，把它打进去，搁这面一打一平，通过这样，这个呢装在活动这个钳板上啊，是这样，通过这个剪刀这叉啊，它支过来以后，它就这么活动啊，是这样，起到这个开合这么的。我这个腿啊是这样，这个宽度是112见方的，因为就是原来是一个大圆料，我给它去了4方以后，就这么大料，我也没舍得再给它往小，想大也大不了了，就这么大。这个位置啊，一般有的是直接就是搁木头开个槽，钻孔，就是穿上这个轴就行了。但是我这个呢，为了就是结实一点儿，在这里头做了一个 U 型槽啊，就是这个钢板的 U 型槽，通过螺丝啊，就像这个似的，看看这用螺丝给它固定上了，这样是好在哪上呢？你这个木头啊，它不是有压缩吗？有压缩的情况下，就时间长啊，这轴啊就松了。因为这个是金属的，是钢的嘛，钢板嘛，U 型槽，它在里头的话，它就比较耐磨啊，是这样。这就是开槽的时候啊，为了就是最小限度的削弱这个腿的强度。你看这个剪刀叉哈，剪刀叉嘛，就是说我这个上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它不是完全下到这里头，所以我开槽的时候我开了个斜坡，是这样。这个头我也没开很大，也是给它留点活动余地就行了啊，并且这个看哈，就是这剪刀叉这个位置啊，就是活动的这个位置，我也用钢板在里头用螺丝木螺钉给它拧上了，因为这个钳子的力量很大，如果要单凭这么一点在这里跟木头直接接触的话，用几次可能这个就把木头这地方就是给切割出来槽了，时间长压就槽了，它就起不到这个加紧的作用了。所以说我这个地方垫了个钢板啊，这两头，这是指腿上讲。一会儿我把镜头一个上头来，